好，有地震，这几天又冷到爆，好，所以我们说这几天的相关的讯息让大家看的是有些些的难过，但是也还是要提醒大家注意哈。昨天跟今天最新统计的消息，应该前两天不包括今天一整天的统计了哈。全台湾猝死的人数高达了54人哈。那有的基隆地区有人自愿拿热水来擦地板，因为实在太冷，结果没想到瓷砖马上就爆开，热胀冷缩的问题了哈。那昨天的开学，在桃园县复兴乡的巴仑国小，哇，1.8度的低温开学，孩子真的是辛苦哦，因为台湾没有暖气的设备嘛哈啊，那个在竹北地区呢，天然气用量实在太大了，结果呢供应不足，有人没有热水澡可以洗。那骑欧多拜哈，不知道思成有这种感觉吗？还是听朋友同事有这样讲，骑欧多拜刚刚叠冰箱里头骑车，这几天真的非常冷。不是你想想看嘛，不是刚刚叠冰箱，都是叠冰箱啊，就是叠冰箱来。我们冰箱的冷藏柜，它的温度大概就7度嘛，那外面的温度也差不多这个温度，差不多了。哎，而且是飙风而行，你看那温度有多高，那不得了哈。哦，那个体感温度是刺骨，风灌过来，对，那个要刺骨。刚立刚讲到过重点，就是所谓的这个盛音现象。我觉得盛音现象不是第一年，可是今年感觉那个所谓北极涡旋下来那种感觉，那个特别冷。虽然没有那么这个不算寒流，这比寒流更寒了。我还讲，因为我们有这个大专家，我们有这个沈医师在这边，因为我觉得温度低不是关键，那个温差才是关键。我觉得很多人因为温差调不过来，就前两天一个例子，一个70几岁老太太。然后呢，他在这个车子里面很暖，车有暖气，对，然后一开门，当场中风，然后就再见了。所以，我还记得之前我们张孝慈先生，他去北京喝完酒之后，因为北京外面下大雪，里面有暖气嘛，喝完酒之后一打开门就当场中风的话就没了。所以我觉得我们在温差的调试，身体方面要特别特别注意。所以现在不是警告大家吗？从被窝里面起床以后，先待一下子。先赖一下床，我觉得这个关键非常，所以我相信我们等一下沈医师会告诉大家这个冷天的正常保健知识。对，尤其是面对冷空这个不能掉以轻心，我觉得这次的冷跟以往不太一样，这次非常非常非常冷，所以你怎么样在冷跟暖之间自己的身体要做调试，尤其那有所谓心脏血管疾病的人，特别哎，国柱你知道这一次最年轻的往生的21岁、对。所以这次非同小可，大家特别特别关注。好，所以刚刚思成要点到最重要的问题，就是哈，在这个冷暖空气的交接那一瞬间，因为温差实在太大啊，心血管的特别是血管壁的收缩哦，真的是没有办法承受情况之下，很多的悲剧就发生。我们今天到这边也为大家做了一些整理哈，沈医师，这是该做的啦哈，特别说你出门的时候，头颈部的一个保暖动作是最重要的。头颈部保暖动作一旦有做好的话呢，应该可以降低大概7-8成的一个危险的因子发生。沈医师还有什么要来提醒大家的吗？是这样哈，这个要不要注意啊？是看个人的状况啦。基本上我来讲哈，我完全违背这些道理，因为我每天那我要请你讲什么呢？讲你这个健康的人啊，因为我每天早上，尤其是上个礼拜或者是上个月最冷的时候啊，我大概每天早上5点准5点，好，我都短袖、短裤。我们不能这样请观众朋友这样跟你一样，第一个人哈进场。台北市体育场、就是小巨蛋旁边那个，就是你。然后我就绕起码25圈了。是哦，那我的个人累积到目前的经验是说，5点到5点半，如果你不行的话，避开5点到5点半。我觉得5点半以后有很大的变化。你觉得温度有很大的变化了？我觉得5点半以前很冷。那比如说，好像昨天最冷嘛，哈、那是我个人的感觉，前天早上最冷，因为前天早上哈、风大，雨大。我觉得哈，绝对温度再加温气流，就是风的效果，是，然后再加雨的效果，对，我都撑着雨伞这样走哦。我觉得前天早上我几乎冻僵了哦，但是我不敢讲，你几乎不穿当然冻僵，对。但是我昨天早上跟今天早上，尤其是今天早上，我觉得好多了，因为今天早上雨不大，而且几乎没有风，就好的非常多。那么强烈的冷感，我个人对今年冬天的感觉啊，其实跟媒体报道不太一样。我刚刚在那个化妆室的时候，其实我有跟专家大力刚，我 check 过了， 我觉得我们的看法一致。所以我还感觉得蛮得意的啦、得意你的经验是对的，因为我觉得那个所谓极地的涡旋啊，它那个趁着的空气进来，其实对台湾来讲都偏北，而且方向不对，所以台湾受那个影响其实不大。那我觉得最受到影响的是日本跟北美啦，是没错，尤其是像北美东，纽约啦、华盛顿啦，那他们都很凶啊，是很冷。那我觉得我们现在以台北市为准，我们大概最低到6点多嘛。那我觉得6点多对台湾来讲啊，平均你看每年的冬季的温度
并不特别低，没有没有，台北并不特别低，还没到六啦。对，那6.9是新竹、啊，对，我们台北是7.8，我觉得这没有特别低嘛。好，那我劝大家说，是不是要遵守那边？是，如果你身体平平啦，或者是老人家啦，是，或者心血管系有问题的啦，对，当然每一点都要遵守，是，不要逞强。但是我觉得哈、嗯，人哈是要练的啦。好、嗯，你看，你看我们这个热带的人啊，怕冷。你看冬天都有猝死、嗯，但是啊，报纸就讲说昨天猝死34个，今天猝死40个，但这个是不科学了。我们应该要讲哈、哦，说如果冷风没有来的话，我们平均在冬天每一天平均心血管死多少？我就那个要扣掉，才晓得这个冷风的特殊影响。你看。比较欧陆啊，比如说德国啦、法国啦、嗯，他们是什么？他们是夏天热死啊，哦，我们是冬天冷死啊，死嗯、哦，所以呢，大家应该要练一下哈、哦，你的耐冷的程度就会好。嗯、但是练的时候不在冬天练了，我觉得练的时候是在夏天练，就是练、要把身体给练好，这最重要。所以我不反对哈、哦，如果你身体还不错的话，夏天多洗一下冷水澡，好，连西瓜连起来，西瓜。你看我为什么我很耐寒，你知道吗？就是这样做的。因为我在美国21年冷惯了，我回到台湾四季如春。好，好，但是好同学，所有观众朋友要注意哈、哦，沈医师的讲话都有前提，都有前提，不要跟他一样套上。练过的。对，套上就穿着短袖短裤去运动哈。对，所以我觉得你的话你要负责任哦。刚才在诗晨跟这个丽刚也都提到，就是说你这么冷的天气早上起床，你可能要待1分钟。啊、嗯，不要在床上，你不要立刻爬起来，而且你前一天要准备好，你要有衣服放在外面。我觉得这个是互相照顾。对，那我有一个方法，就是要起床之前你就这样一直搓一直搓手，然后把它放在脸上，那差不多就60秒钟了，大家可以美容。对，这个真的是大家告诉大家会比较好一点哦。对，那今年真的比较冷哎，沈医师，我们去年都没有穿到大衣，我觉得去年我们都没有穿到大衣，对，今年真的好冷，好，今年已经冷到，但我说在。台湾来讲，我们的冷不只是不管这叫是不是叫做极地涡旋，那到底是寒流等级还是涡旋来的，真的就不得了。重点是加上刚丽刚讲的，还有下雨，所以这个体感温度的湿冷的那个感觉非常强烈的情况之下，大家会觉得农历年这么样的温暖，怎么新年一年都春天还这么样的冷哈？但丽刚重点是还没冷完所以接下来这几天大家怎么注意好呢？这接下来这几天，其实中南部的朋友今天其实阳光都露脸了，都露脸了，阳光露脸在中南部，但北部还没有，北部跟东部的话雨还要下到。下礼拜六，可是我们的温度是慢慢在回升。好，但是呢，我先预告一下，下个礼拜二的时候呢，大家就发现到外面温度27、28度，好恐怖哦！这个温度起伏的非常大，真的起伏很大。那今年的冷来说，这一波不是最后一波寒流，也是倒数第二波了。哦，哎，再来也没那么冷。那下一波即使再来的冷空气强度也不会到这么强，就差不多已经要结束了，是，你知道吗？立春已经过立春了，也该不冷了才对了哈。但大佬，那个春雨绵绵。要开始了，春雨又春雨的寒了哈。好，但我们的谢立刚今天给我们的说明，但提醒大家哈，要冷到礼拜天，礼拜六雨还要继续下，但是呢，温度一天天的回升，下礼拜恐怕要穿短袖，因为可能会热到27度哈。二礼拜三大概就26、27度了，真是，所以大家身体还是要照顾，因为温差实在是太大。好，那我今天带你关注到了气象的天气的变化，冷的问题，也看到了地震的事情首都有地震。真的是非同小可，还是好好的关注它后续的发展了。那么接下来今天会另外一个议题，要请大家一起来关注，一起来监督的是我们的 NCC 对外资总是比较好吗？为什么这么说呢？先来看我们这则报道。矿中收购中嘉案引起市场关注，审议案再度出现变数。中嘉大股东安博凯私募基金日前向 NCC 投审会申请撤回矿中宽屏收购中嘉有线电视股权案。国民党立委吴玉生直言 ，NCC 从初期伸手介入到后期审议效果不彰，每个环节都有问题。下一步若再让 NCC 通过撤回交易案，恐怕有图利外资之嫌。当时那个行为去向 NCC 申请，其实也是不对。NCC 同意要去审查它也是不对，那结果呢？到了这个临门的这时间快到的时候，临界点的时候，又说那就不审查了，我们就撤回了。那这代表了说之前的这种所有的讲法基本上是有疑义的。2012年7月底 ，NCC 大动作抛出3项停止条件和25项附带负担条款，为旺中宽屏收购 MBK 拥有中嘉股权案设下重重关卡。
其中18个月的审议期更创下国内有线电视市场最长审议案记录。国民党立委杨丽环质疑 NCC 越权导致买方收手，交易案破裂。他给予的条件确实有类似刁难的感觉，更部门啊担心啊被指责说是这个媒体垄断等等，然后干脆就牺牲整个产业的发展。对比 TBC 案到新加坡上市，审议期短短4个月，条件宽松。NBK 安博凯的动作也被质疑想要循 TBC 模式赚了就跑。旺中并中嘉案遭到百般刁难，立委直指 NCC 疏失，监察院不该漠视。对此 ，NCC 强调，12号下午将对 NBK 向投审会申请撤回中嘉案做出回应，给外界一个交代。记者台北怎么报道？好，那看到又跟这个系统业者跟 NCC 的主管的一个范围的工作业务当中有关的议题啊，大概在半年前左右这样的时间，我们才带您关注是呢，另外一个台湾宽频 TBC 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也是大股东麦格里呢，就搞了半天跑到新加坡去上市了，但这个事情 NCC 也没好好交代，因为好像他应该可以去吧，说不清楚讲不明白的情况之下，一个中嘉案在台湾讨论了多少年，现在发现这个大股东安博凯打算觉得他也不玩了，因为一直卖不掉就不想卖了今天这新闻发生到现在，应该怎么看待它 ？NCC 你的角色应该是怎么一回事？为什么会被质疑说你好像对外资总是比较的好？那我们先介绍现在在这个时刻加入我们讨论行列的文化大学广告系的副教授钮泽勋老师。钮老师，各位大家好。好，那老师今天看到这个新闻讯息，该怎么看呢？这个有关国内所有的媒体的经营者，那我们这是 NCC 的态度，是没问题还是其实有问题？其实我觉得像安博凯他们是希望能够跟 NCC 去，他是单方面的去提出这个撤销买卖这样的一个部分，对，那NCC可能也在当下，就是现在去做一个相关的一些审议哈。对。那但就是说，其实我们的一个理解是认为哈，这个买卖契约的一个双方，它里面权利的一些义务是一个私权领域的一个概念。它既然是私权契约这样的一个概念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哈 ，NCC 它的一个立场应该是保持中立的一个态度，而不是去做一个一定程度的一种裁决。好，这是我觉得是一个基本的一个立场。那国柱刚刚也讲的就是说，其实台湾有很多的学界的学者都认为哈，其实政府很多的单位其实对外资的一些相关管理的一些规范是非常非常的宽松的，是啊，为什么呢？其实我觉得政府的观念是对外资其实是又爱又怕，他希望能外资来投资活络台湾的一个经济，然后能够促使台湾经济活络之后，整个就业率就提升，失业率就业率就提升嘛，失业率就降低嘛，是，所以呢会寄出非常非常多相关的一些优惠，那优惠的一些措施，所以台湾的学者就会认为，就是说，好像似乎对外资相关的一些规范、相关的一些法规，似乎都是比较宽松的。所以，就像上次麦格里事件来讲的话，那些可能是在事后才知道这样的一些相关的一个状况，然后陆资透过间接的一些方式都买到了台湾的一个媒体。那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如果用武侠小说来比喻的话，其实我觉得外资它其实就像体内的真气，在串流的一个蒸汽，如果今天有外面的蒸汽注入某个人的体内的话，除非那个人有非常非常强的一个功力，他才能把它给压下来嘛，内力把那个蒸汽给压下来，但是我们的主管单位内力似乎又不足，某种程度基本上来讲的话，似乎都放任外资去照他喜欢的一个剧本去做一些相关的一些动作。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上次麦格里的一个部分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 NCC 在这一次的一个审议他就要非常非常的一个谨慎，照理讲的话其实我是建议就是在那个事件之后，其实 NCC 它应该就寄出所谓防范于未然的议题管理的一个措施。今天今天安博凯嘛，安博凯是不是安博凯为什么要提出这样的一个单方面去终止这个提出这个买撤销买卖这样的一个动作， NCC 要考量他有没有其他的一些考虑，想去做跟麦格里一样的事吗？会不会是这个样？我觉得 NCC 要多一层的一个考虑，这个叫防范于未然的一个议题管理的一个工作。因为你上次的一个前车之鉴，应见不远嘛。对。那所以我认为 NCC 对于这样的一个面向的一个思考，它可能要再周延完善一些。如果到时候他没有去寄出比较周延的一个思考，到时候呢，安博凯如果真的是想要寻上次那样的一个动作的话，对，到时候 NCC 又被民众
或是被媒体骂，难道又要唾面自干吗？好，不过政府部门常常唾面自干哈啊，像这事情大家这么高度的关注，但是就像个老师讲的，没有做一些防范未然的机制出来，那然后呢？所以现在呢，安博凯现在要撤回了所谓旺中案的一个交易，那么他所谓何来？今天开会，此时此刻开会会说清楚、讲明白吗？既然是私权领域的一个合约问题、买卖问题 ，NCC 又要怎么样去了解或是做掌握呢？还是最后会做怎么样的裁定，让大家在这里才看到？我们 NCC 到底在管什么哈？我们先休息，我待会儿继续带你看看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么站在 NCC 这样的一个主管国家这个通讯发展的一个主管机关，你又应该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带动国内产业的发展才对，而不是都独厚外资崇洋媚外？待会儿回来。